来念台语囡仔歌。乌头火车一，乌头火车车甘蔗，顶头坐一个戆阿舍，流鼻蚵挂目镜，巴肚枵坐袂正，我落来哀哀听。华语解释台语儿歌《乌头火车》一。乌头火车车甘蔗，顶头坐一个傻公子哥儿，流鼻涕戴眼镜，肚子饿坐不正，跌下来痛得哀哀叫。本视频的闽南文字和音频都是由台湾的许丰都老师提供，多谢许丰都老师，感恩。制作于良人，逐家轻松来学闽南语，主编。请支持我，请点击 subscribe， 再按小叮当。按这里进入逐家轻松来学闽南语脸书专页。按这里看更多同系列影视。